你是不是很厌倦那种瓶瓶罐罐的保养，又要花很多的钱，你的时间也流失了，你根本没有时间做好保养。老牛都有听到了，双肌活颜滋养雪露，它这个质地是最新的一种奶盖型乳霜化妆水质地。怎么说呢，我们看到它的上层 20% 的这个部分，它其实就是乳霜的一个质地。除了有天然植物油脂之外呢，我们特别添加了一种热带的蕨类的萃取，叫做呢新生睡变素，它呢能够保证我们的角质层的细胞的一个健康程度。然后下层呢，像植物萃取颜色的这个部分呢，它就是80%类似精华化妆水的成分哦，它是结合了非常浓缩的60种植物萃取哦，包含现在最珍贵的顶级保品的白藜芦醇，以及具有美白淡斑效果的牡丹根部萃取，以及海藻糖这种很珍贵的保湿锁水成分，近100种的成分呢，它可以满足呢一般人保养所有的一些问题，不要再瓶瓶罐罐了，只要这一瓶双肌活颜滋养雪露就可以解决你所有的保养的问题。